日落余晖，河面上波光粼粼。随着夜幕低垂，火焰般嫣红的夕阳西沉隐没。日落和日出，这千万年的规律，太阳似乎亘古不变。纵使和它的光影擦身而过，不经意的人们也早已习惯它的存在。人们可能以为太阳的发光发热就跟灯泡一样单纯又宁静，但其实太阳上时时刻刻都有着各种活动，恐怕对地球产生杀伤力。过去因为科技不发达，先民对太阳存有许多传说。他们以这种3只脚的动物金乌来代表太阳，抱着敬畏好奇之心，用肉眼观察。《汉书》曾经记载，日出黄，有黑气大如钱，居日中央，就是在描述现在我们在太阳表面上观测到的太阳黑子。发光发热的太阳，只要抬头一望，看到的会是一片白炽。平常喜欢追日的苏林玉和张余姚都是天文爱好者，这一天却发现太阳似乎怪怪的。今天太阳看起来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哎。太阳常常不一样，是吗？可是我怎么都不知道。一开始他们以为是一块黑东西凑巧经过太阳，但越想越不对劲，于是拿了双筒望远镜，把太阳投射在白纸上。哎，你看，太阳上面真的有一点一点黑黑的呢。这个就是太阳黑子啊。面积比较大的太阳黑子，从这样的方法你就可以看得到。它看到的情况就是在太阳的表面上有一颗一颗的小点。它的太阳可见光，我们一般肉眼看大概在6000度到5700度左右。那黑子呢，大概在3700度，所以它相形之下，因为它的温度较低，所以一般是呈现以所谓黑黑的这个点。对太阳而言，这样正常无比的现象，有时候对人们来说却是灾难。当太阳黑子产生时，常常伴随着太阳闪焰，带来强大的太阳风暴。虽然说不是每次太阳打喷嚏，地球就会感冒，但如果这个喷嚏刚好打向地球，我们所有正在使用中的电子科技便可能停摆。居安思危呀，对，那就看到太阳的时候，觉得他是我们的朋友，我们天地万物都靠他。可是他有时候他发起脾气来讲呢，也是很高深莫测呀。我们可以做些预测。专精于太阳系及太空探测长达40年的叶永选教授提出预报的重要。有鉴于此，早在2006年，我国国家太空中心发射的福尔摩沙卫星3号就肩负起太空天气预报的重任，借着推算电离层的游离电子浓度，随时发出警报，让人类可以事先应对，减少太阳风暴对地球造成的损失。未来希望在气象局跟我们国家太空中心各成立一个像是作业中心，一个是做像是例行的预报中心。那我们就是跟国际世界各国的接轨。太阳风暴预测有点像普通的台风啊，类似哈那气候预测一样的太空天气预测。我觉得这个是对对从研究方面以及跟社会的使用方面都很有重要的一个研究。人类想要在地球上安身立命，首要任务就是要了解太阳。平常白天我们所看到的太阳表面，天文学家称为光球。在光球层里可以看到包括太阳黑子以及一种像米粒般的结构，叫做米粒组织。它是一种太阳表面扰动与对流的状态，就像烧一壶开水一样。
像我们平常烧开水一样，你把加热了以后，水啊带着整个热啊往上跑，到了表面以后冷却了嘛，它冷却它又掉回去。这一个波噜波噜翻腾的这个现象呢，在太阳的光球的表面就会看得到。1980年开始，投入天文观测和研究恒星形成的陈文平教授，对太阳大气层的了解不止于光球层，由内而外还有薄得像苹果皮的色球层。因为亮度是光球层的1/1000，只有在日全食的时候才能惊鸿一瞥。在太阳表面有一层，他们的形容是玫瑰色的、红色、玫瑰色的一层薄薄的那一个颜色，那个地方就是色球层。这是2008年嘉义市天文协会的成员从台湾跨海到新疆，首度透过网络连线直播日全食的实况。那今天日全食有一点点类似这个日环食啊，在我们现场看，有一点揭示环食的这个景象。那当然，现在可以看到的是这个日冕，你现在看到的日冕是将一轮不均匀。对，不是很均，但是接近均匀。现在是这日冕啊，现在日冕，现在慢慢会这个时间会持续将近有2分钟。现在在我们的屏幕上面，你的右下方有一个日珥产生日珥就在那个圆面。好，现在望远镜把镜头带给大家，大家可以看一下，看那个这个我们的电视屏幕，现在是很漂亮的日冕啊。在2008年之前，根据记录，台湾大概有40年的时间是没有日全食发生的。对，因为在一个地区要看到日全食的几率大概是400年一次。那因为新疆离我们台湾也还算不远，就是交通上面也还算蛮方便的，所以选择在那一次去做日全食网络直播。建议老师帮我检查一下那个镜头，对，镜头没有问题，循形镜也可以，再来赤道仪，转动，好，也 OK。因为是第一次，又加上是看日全食，所以大家心情都非常的兴奋。摄影机的镜头前面加太阳滤镜，那加了这些设备以后，就会发现到，上面是有太阳黑子在。那在全食的过程当中的话，我们就会把滤镜拿掉以后，其实就可以观察到太阳的色球层，然后色球层上面的日珥。有日珥，日珥进去，印，对，进去，紧绷啊，好，不要紧，那多对不对？对。看上去就像巨大拱门的日珥，是太阳表面喷出的炙热电浆。如果再遮住太阳中间的亮部，还可以看到太阳最外层的大气结构日冕。日冕看起来那种感觉就会很像是棉花糖，对，往四面八方喷射出去的棉花糖的那种软绵绵稀松的那个感觉。人类用望远镜观测得到多彩多姿的太阳表面，却看不透太阳内部。再加上无法像登陆月球一样登陆太阳，探索的任务就此放弃了吗？被封为现代夸父的清华大学天文所教授周定一，他带领科学界揭开太阳内部的秘密。透过震波来了解太阳内部的结构，就有点像是呢，我们透过这个声音来了解是哪一个乐器一样发展一个新的方法，叫做这个声波成像法。我们可以了解太阳内部这个的就是太阳活动区，像黑子在太阳表层以下的一些结构的讯息。1991年，当世界各国都在想尽办法挖掘太阳内部真相时，周定一有了重大突破。他以不落的太阳为概念，
建立一套台湾日震观测网，在西班牙、北京、加州和乌兹别克这4个不同时区架设望远镜，接力观测太阳外层对流激发出来的震波，长时间收集数据。更在1997年发展出全新的声波成像法，首度直接观测到太阳的内部模样。这个方法就有点像是我们在一般的房间里面，一般的房间里面呢，假设你没有直接的灯光源，比如说你没有受到太阳光的照射，也没有开灯，可是房间里面还是有一些光，这个光我们称为散射光。那透过这个散射光，我们眼睛还是可以看到东西。透过我们这个数学的计算来形成一个透镜，所以我们等于是用透镜来聚焦太阳内部，然后可以这个获得太阳内部的这个声波的影像。这套研究登上国际自然期刊，也让台湾声名大噪。靠着科学家的努力，人类看穿太阳内部不均匀的结构，由内而外揭示1500万度的核心层，这里是太阳产生能量的来源。就像这样弹指间，短短1秒钟之内，太阳的核心已经有6亿吨的氢互相碰撞，经由核融合反应变成氦。而在这个过程当中，430万吨的质量也跟着不见，这相当于目前全球600多万年的总用电量。科学家就好奇了，人类有办法制造出像太阳核心一样那么强大又持续的能量吗？穿过高速去程的隔离室，这里是全台唯一，也是世界排名前20名的强场雷射电浆实验站。我们把我们的雷射系统聚焦在很小的一个点的时候，可以游离我们所需要的 deuterium 或 deuterium 或是 tritium 的那个材料。那游离之后，同时又把它加热，所以我们可以形成一个高温高密度的电浆，在实验室里面产生类似太阳中心的环境。人类可以制造类似太阳核心的环境，却无法维持这么强大的能量。从太阳核心产生的光和热，得穿过辐射层和对流层，花100万年的时间，走将近70万公里，才能到达太阳表面。接着，大约8分钟之后，太阳的光线就会到达地球，这就是地球上万万事物的活力泉源。这个万物泉源会一直持续下去吗？其实，太阳就像你我的生命一样，也有结束的一天。